体联合总会哈，我叫雅玲。那今天其实要跟大家介绍的是，我们高雄市慈善团体联合总会为什么要成立的这样一个原因。那请大家就看这一张地图，哇，这张地图其实是跟我们慈善团体联合总会合作的这些所有的单位，看密密麻麻这么多，可是大家有没有想过一件事情？这么多的一个资源，其实对我们高雄市的弱势民众来讲，是刚刚好，还是太多，还是不足？那请大家再做一些思考。我们常常会看到报纸很多的个案会出现，对不对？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很多的资源就会投入，那我们其实就会发现，哇，这个时候资源又过多了。那我们很希望说，其实需要帮助的民众可以透过我们高慈总这样的一个团体，能够把资源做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分散，然后来提供一些的服务。所以呢，好。那也就是这边要再跟大家很清楚的来讲一下，说我们的高雄市慈善团体联合总会，我们的服务对象还有我们的服务区在哪？一看名字就知道，我们就是服务高雄的弱势。然后再来请大家看团体联合，也就是说我们目前跟2本的团体，我们希望呢能够做到一个叫做社区就近的一个协助，大家彼此的分工合作，这是我们的目标。好，那再请大家看我们的名字，高雄市慈善团体，这个慈善，其实早期在慈善的意义就是。这个家庭需要钱，我们拿钱去帮助他。可是我们就发现到现在，其实给钱是不够的，其实是要给钓竿。所以我们如何给钓竿，我们就辅导他。我们希望这个家庭能够增加一些的能量，然后呢，我们希望可以翻转这些家庭，把他们的潜能激发出来，能够改变成真。好，那我们如何做这件事情？是因为也跟大家报告说，我们的高慈总有非常好的一群支持我们的朋友，包括说我们自己，因为是联合总会，所以我们有团体会员，包括我们有企业会员，包括专家学者。那我们在内部呢，有我们更支持我们的理监事们，他们也在除了出钱，也出力当志工。那我们有委员会的编制，有顾问。那在执行这个工作里面，非常重要的是，我们这个组织里面有专职的社工，也有我们的专职会计跟专员在，能够把我们所谓的社工专业服务跟我们的物资管理做一个非常有效的一个服务。那在 NPO 组织里面，更强调的是一个叫做志工的一个投入。所以慈总在这边也希望可以善用所谓的志工这样的一个人力投入我们的一个服务里面。那除了慈总之外，其实刚刚一直跟大家介绍说，我们有所谓的团体会员跟合作单位，这也都是我们非常棒的社区的伙伴。那这些目前我们也将近大概200个单位在合作。所以我们高慈总很希望说，透过其实等一下你们会陆续看到我们许多方案的介绍。那我们透过我们的救助的单一窗口，透过我们的宅急便在做真人的一个服务，还有我们的港都联合助学展示工程的一个这样服务，还有食物银行。那我们希望是跟公部门一起合作，来把这样的一个服务工作做好。所以公部门包括有卫生福利部、市政府、市议会、社会局，还有包括民间非常大的基金会，联眷感恩基金会、翰林，还有高雄银行基金会等一起来合作哈。那我们就希望这个社会能够越来越棒。那其实，在慈总结合这么多的单位的时候，其实慈总也会扮演一些的角色，是跟一般的慈善团体不一样的。那我们叫做平台的角色，所以在平台里面，我们自己有去赋予说，自己在一般个案、特殊个案或者是服务上面，我们自己跟我们所有的这些慈善团体、慈善会或者是社区发展协会，大家彼此的功能性不一样的地方。所以这边大家会看到说，我特殊标了一个特殊个案审议机制跟劝募整合机制，这个就是慈总要扮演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角色。那等一下会在后面会再说到。那在资源互享、资讯共享、倡导的部分，也都在做不一样的事情。那我们很希望慈总能够希望做一个叫做指标性的一个工作，然后把社区的一个服务的发现告诉大家。那当然有很多的慈善会珍惜它的每一分资源，慈总也是。所以我们慈总在这边在做资讯共享的时候，慈总会做一个叫做资讯平台的一个建制，然后要请我们所有的慈善或者是这些社区单位一起来合作。那这张图就是很简单的概念，在告诉大家说，慈总当遇到一般性的救助个案的时候，我们会怎么做？不会是全部由慈总来做，而是慈总会扮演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叫做初评的工作，然后请在地的这些的资源窗口来评估这个个案是单一的需要还是多元的需要，然后再来结合我们的每一个社区它的优势，好来做好一个好的一个合作分工，而不是所有的个案都在慈总身上。那刚刚讲的是一般性的个案，接下来我们要谈的是重大灾难的这个事件的时候，大家会特别看到我以送爱到顶尖这个案例来讲，慈总遇到天灾人祸这样的一个事件发生的时候，其实慈总也会
号召我们所有的团体会员跟合作单位一起来关心我们这一群朋友。所以这个事件是高雄市非常有名的一个顶金国小的事件，在17个家庭罹难的时候，其实有4个孤儿发生产生。那我们其实大家都觉得很关注，希望这些家庭能够赶快重建。可是如何帮助他？资源不断的涌进，到底这样的一个窗口需要多少钱？所以石总召开了一个叫做特殊个案审议的机制，然后邀请大家来讨论，我们到底要募多少钱？而这个劝募的工作，我们也跟我们的主管机关社会局来做一个核备，所以我们申请了公益劝募。好，那到最后这些的孤儿他要长大，他必须要你提供他的一个生活辅助金跟教育辅助金。可是这些钱如何能够给他的法定代理人好好的去做一些运用？所以池总也做了一个公益信托。那我想这个都是非常好的一个叫做资源的分配的部分，是对我们高雄市来讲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影响。那这边呢要邀请大家来一起参与。我们高池总现在目前把我们所有的改变翻转清寒家庭改变成真的这一句，我们希望透过我们的社会救助，透过我们的助学，透过我们的食物银行来帮助这些家庭，希望他们像刚刚雅玲说的，发挥他们的潜能，然后能够让他们的改变成真。所以我想说，在高池总这样一个有意义的工作里面，其实很多的改变，很多的合作，需要大家一起来，而不是只有高池总。所以我们希望说，这个爱的涟漪是要由我们一起来发起，希望透过大家的力量，然后陪伴我们的弱势家庭，希望大家一起来做，然后会激发一些我们的包括我们受助的个案，他们也会来感动说，原来我们这么真心的希望他们一起能够翻转他们的生活。那这些的感动呢，也希望由我们一起相信。所以高池总在这里邀请您，可以跟我们一同来翻转这些家庭。谢谢你。